戒之哉，无多言，多言多败，无多事，多事多患，安乐毕戒，无形所毁。要引以为戒啊，不可多话，多话容易因为轻慢心而说错话，最后招来祸害。不可多事，多事容易因为内心浮躁而做错事，最后引来祸患。处于安乐时，要提高警戒，不做会让自己后悔的事。